清晨六点，站在酒店阳台上向远处望去，海景一览无余。这里是一个拥有六栋大楼、5000余个房间的滨海豪华酒店。酒店拥有4个大型游泳池。昨天夜晚走到楼下，坐在岸边的椰子树下，享受美丽的夜色，聆听海水拍打堤岸的声音。四周寂静无比，只有远处星星点点的灯光，真的太美了。清晨品尝地道纯正的欧式早餐，看着远处的美景，又会使我感受到另一份惬意。格兰岛是泰国芭提雅的一座珊瑚礁岛，那里拥有迷人的海景风光，白皙的沙滩上种植了许多青松，美丽的珊瑚礁再搭配上湛蓝的海水，清澈的天空，景色秀丽，徜徉其中令人心旷神怡。一座美丽的海上乐园就这样诞生了。格兰岛醉人的阳光吸引着每一个到此的游客，你可以锻炼你的胆量，出海玩拖拽伞，在天空中飞翔，或是和情人共租一辆水上摩托车尽情狂飙，都令人大呼过瘾。或是寻一处安静的角落，在舒适的躺椅上听海浪拍打声，嗅着淡淡的海洋味道，感受海风拂面的悠扬。同行的大妈在去往上岛的快艇上随着海浪晕船，一路扒在船尾动弹不得，在她看来这叫享受吗？简直是遭罪。芭提雅码头前往格兰岛渡轮很多，格兰岛有2个码头，基本上每隔1小时整点就有轮渡，而且满员就开，所以建议提前半小时到达上船，船票30泰铢，非常便宜。我是才君，我陪你一起旅行在远方。